2021年4月27日深夜，四川省广元市的气温从白天的摄氏20几度降到了12度。从中午开始下起的大雨，丝毫没有停歇的势头，令人感到阴冷潮湿。这时，广元市公安局经济技术开发区分局的几名侦查员，已经在广元市石龙街道百燕村蹲守了3天3夜。嘉陵江是长江上游支流，而百燕村位于广元市境内的白龙江、嘉陵江交汇处，属长江水系，是一片天然水域。侦查员们之所以在此严密蹲守，是因为不久前他们在那附近走访时获得一条重要线索。有的当地老百姓向我们反映，这个嘉陵江流域仍然有人在从事非法捕捞的行为。当然我们问他有哪些人的时候，这个老百姓说反正看到有人在捕，具体谁在捕他也不清楚。掌握这条线索后，广元市公安局经济技术开发区分局高度重视，火速成立专案组，对线索进行分析研判，同时安排精干警力在嘉陵江、白龙江广元段全流域周边7个重点地段进行24小时不间断蹲守。然而接连3天都一无所获。这时专案组并没有做出放弃的决定，反而在2021年4月27日深夜派出一组新的警力，冒着大雨向百燕村集结。我们在白天的定位基础上，我们今天晚上有所调整。他们呢在现在不拍我们，他们在分析我们的行为。对对对，我就今天下雨了，就是我们可能下雨了，他就他们下雨了，今天不拍，那我们不用再多放，对不对？反其道而行之。我们觉得这个犯罪分子的心理，他可能觉得他们那个有一定的反侦查能力，他觉得可能下雨这个检查人员不会来，因此我们加强了蹲守的力量。2021年4月28日凌晨3点多，雨终于停了。正当连日工作的侦查员们感到疲惫之时，黑暗的河道中央突然出现一缕灯光。一缕灯光若隐若现，这就是一会开着一会关着。当时我们就和队员开车绕行到河对岸，在这河床内看到了一辆面包车没有开车开灯，向前这个缓缓地移动。停了！聚焦一线，直击现场。广元警方之所以对此次行动如此重视，是因为近逾期非法捕捞行为猖獗，可能导致生态环境的毁灭性破坏。我们先来看一张图片，图片上是一条已经死亡的江豚。江豚主要分布在我国的长江流域，寿命约20年。据农业部门调查，目前长江江豚数量仅存1000余头，比大熊猫还要少，且仍在以每年5%左右的速度减少，已处于极度濒危的状态。事实上，不只是江豚这一个物种，2020年新年伊始，长江白鲟正式宣告灭绝的消息登上了网络热搜，众多的网友为之垂泪，有留言写道：“从未遇见，听闻已是永别。”此外，还有中华鲟、刀鱼、白鲫豚、石鱼等诸多鱼类已经灭绝，或是已经处在灭绝的边缘。长江自古以来就是我国重要的水系之一，漫长的水域不仅带来了丰富的水资源，其中众多的生物资源也是长江的遗泽之一。但是无度的捕捞使长江越来越多的资源陷入枯竭。根据中央总体部署，2020年1月1日起，长江流域332个水生生物保护区已经按期实现全面禁捕。2021年1月1日起，长江流域重点水域实行为期10年的禁捕。自禁捕以来，
公安部门以零容忍的态度依法严厉打击非法捕捞犯罪活动，但仍不断有人顶风作案。一起进入我们今天关注的事件，了解它的来龙去脉。长江流域疑似有人在夜间从事非法捕捞活动，这个鱼呢，这个总重量是706斤。警方深夜蹲守，河道中出现可疑车辆，嫌疑人弃车而逃，警方查获野生鱼货物数量巨大，精准抓捕，牵出五运销野生鱼类黑色产业链。一线寻迹追踪正在播出。2021年4月28日凌晨3点多，广元警方经过3天3夜的蹲守，发现了可疑车辆。由于当时可视条件较差，道路又极为泥泞，侦查员们只能奔跑着跟在面包车后面，边追赶边警告其停车接受检查。然而司机全然不顾民警的警告，反而调转车头继续驾车逃窜。大约追了1公里左右，这个驾驶人就我们可能是陷到一个水坑里去了，不能动弹。我们在后面追赶的时候听到那个发动机猛加油门的声音，我们倒着车了，没得，他应该跑不到那么快。我们在围捕过程中呢，只将他的运输工具一辆面包车挡回了，相关的嫌疑人员趁黑夜逃脱了，无影无踪了，我们找也找不到了。但是很巧的是，我们在路边上发现了一辆那个摩托车，这个摩托车我们就也把它控制起来了。司机已经逃之夭夭，由于嫌疑人弃车逃离，无法确定嫌疑人身份以及具体作案人数。与此同时，一辆皮卡车从南充市的阆中市出发，正一路向广元市石龙街道驶来。突然，司机接到了一通电话，随后这辆车调转方向，匆匆消失在黑暗之中。对于这些，侦查员们毫不知情，他们正兵分两路，一方面全力查找嫌疑人去向，另一方面对嫌疑车辆展开搜查工作。当他们打开面包车的车门后，车内的情形令人震惊，捕捞的衣物这些都非常齐全，还有就是他面包车，他面包车的改装这方面也是非常专业的，他们整了一个水槽，一个水箱在面包车那底下。我们发现这辆面包车内装载了大量的野生鱼类和电鱼工具。经这个渔政部门这个核实啊，这个鱼的这个总重量是706斤，因为嘉陵江鱼特有的野生鱼类，700多斤鱼，按市场价算，就是2万多块钱。你看这个水生生物资源一核算下来，它就是达到79万元。水生生物资源价值的它的核算是直接是损失加上间接损失折算过来的，这个目前这个涉案这个金额应该算比较大的。除了大量的野生鱼，在这辆面包车里还有电瓶、逆变器、橡皮艇、救生衣等极为专业的电鱼工具。经广元市渔政部门鉴定，车内的300多公斤鱼货物为长江重要支流嘉陵江流域特有野生鱼类。结合车内的捕捞工具，可以判断出嫌疑人是用电鱼船在夜间出动，船上载着发电机，而将鱼电死或电晕的是这种电鱼竿。我现在手里面拿的这两根杆子就是嫌疑人的作案工具，以电鱼的那个杆子。嫌疑人他通过他自己自带的一个电箱，然后将这一头接到电箱上面，再把另外这一头插入水中，插入水中就会有通电。通电之后，这个电鱼竿的10米范围之内，是大鱼将会被电晕，小鱼将会就是电死，大鱼它就会漂浮起来。通过它的这种电鱼网鱼，它
他破坏了这个水生生物资源的这种延续，他就实际上对这个水生生物的这个链条就斩断了。2021年4月28日上午，在固定所有证据后，专案组在案发地的那片天然水域，有序且小心翼翼地将仅有的几条活鱼放生。同时，查找嫌疑人的工作也正在有序地展开。专案组通过技术手段、寻求目击证人等方式，对案发现场情况进行深度还原，最终决定以被弃的车辆号牌及车辆人员活动轨迹为切入点，来打开整个案件的侦查局面。我们以那个我们的移动警务终端，就查出这个车牌是真实的车牌，那个车主，这个摩托车和这个面包车的车主分别是王某和贾某。经查，贾兴华和王俊都是广元市昭化区天雄村人，二人有重大作案嫌疑。通过大数据平台、天网卡口等侦查手段，对贾兴华和王俊活动轨迹、时间段、区域进行分析比对。二人于2021年4月28日凌晨，在白龙江嘉陵江交汇处天然水域附近有明显活动轨迹。鉴于此情况，专案组通过侦查成功锁定二人藏匿地点，随后将二人抓捕归案。经审讯，贾兴华和王俊对2021年4月28日凌晨在嘉陵江、白龙江以电鱼方式进行非法捕捞野生鱼的事实供认不讳。他自己说的，那地方鱼特别多，只用了一个多小时就捕了几百斤鱼。那么，数量如此巨大的野生鱼货物，贾兴华和王俊这么做的目的是什么呢？唯一目的就是吃不完就卖，应该是卖不完就吃哦，不是吃完就卖哦，两码事哦。你吃了那么多鱼吧？嗯。开始也就是说，就是用电在河里面，打几个鱼自己吃。完了之后，我们看到这么七百多斤鱼，我们就问他：“你自己吃得完不？”然后他就说：“可以送亲戚啊这些。”他的运输车辆上有专门进行过改装。加装了这个大型的水箱，同时车上呢又放有一整套电鱼的设备。我们认为他这是一个长期从事非法捕捞的一个团伙，绝不可能仅仅是为了自己使用。长江中鱼类的成熟时间一般是3至4年，十年禁渔期能够给长江中的野生鱼类提供2至3代的繁衍时间，缓解长江当下的生物资源压力。嫌疑人用电鱼的方式进行非法捕捞野生鱼，一方面严重地破坏渔业资源，另一方面电流会造成鱼虾、藻类、浮游生物等水生生物死亡，严重地会造成某一水域食物链断裂，破坏长江水域的生态平衡。同时，鱼遭遇强烈电击刺激后，血液内细胞成分会发生变化，其内腺体会分泌一些刺激性物质，如果再被人吃到，就会对人体产生危害。据嫌疑人贾兴华和王俊交代，从2018年开始，他们在嘉陵江、白龙江、广元市经济技术开发区段非法电鱼，每次捕获野生鱼几十公斤到几百公斤不等。专案组判定，嫌疑人用于销售获利的可能性极大。我们来听听本案涉及的相关各方声音，解开疑问，还原真相。非法捕捞活动猖獗，长江生态环境恶化，警方全力侦查，跨区域抓捕，捕运销野生鱼类利益链条逐渐清晰。一线寻迹追踪正在播出。自长江实施了为期10年的禁渔期以来，为防止反捕，政府安置所有渔民上岸转业，多措并举为渔民谋出路。长江10年禁渔，政府是拿财政资金的，把河里面的船
就是所有以捕鱼为生的这些这个人群体，全部是由于财政资金给了波特把他请上来，就是重新改变他们的生活方式。此外，相关部门还在河道、街面、鱼塘等显著位置广泛张贴禁渔宣传海报，并以走访的形式至渔民及渔贩家中进行普法宣传，提高群体保护渔业资源环境的觉悟。事实上，贾兴华和王俊也都明知非法捕捞是违法犯罪行为，专案组判断他们铤而走险非法捕捞野生鱼用于销售获利的可能性极大。一起开发区分局的民警哈，现在依法对你这个物件有搜查，好吧？好，我们要办公安办案。走，不要违规。随后，专案组一边收集证据，一边加大了审讯力度。之后，在大量的证据面前，贾兴华和王俊承认，他们是在巨大利益的驱使下，将非法电捕的野生鱼销售给南充的一名吕姓男子。收鱼的伙计有啥联系不？收鱼没电话，没电。你只是见过嘛？他没电话没？有几个人？有几伙收鱼的？只是一伙吗？还是咋个起的？反正我看到的意思都是指那个。你咋给那个分钱的？给那个王圈儿？你都是一家一半。每次捕捞都在100斤以上，50公斤以上。然后通过他的这个交代，我们来对他相关的一些记录进行了查询，发现他说的确实，中共和这个南充那边。就是说交易的次数和金额都比较高，光是金额就达到了40多万元。那个吕某收了很多鱼，很多野生鱼，收了这么多鱼，他鱼店里面等于说这个到哪儿去了啊？是不是就说还有下端？专案组认为该案可以延伸调查，因为这极有可能是一个从非法捕捞、运输，再到销售、经营野生鱼类的黑色地下产业链。要想从根本上遏制非法捕捞的犯罪行为，就必须实现全链条侦查打击。打鱼人，他们觉得成本很低，这个利润很高。这个野生鱼啊，这个价格市场价格比较高。你看这个黄辣丁这些，可以卖到100多元一斤，市场需求量也还比较大。它有这个市场，这是最主要的，就是说什么要消费这一块，才诱导了它的有重操旧业的一个状态，有市场贩卖运输，它才有非法捕捞的这种职业的存在。所以作为我们开展428案件的这种侦破，就牢牢地抓住了这三个环节的着力点，来全链条的进行打击。由于市场需求大，犯罪成本低，在利益驱使下，非法捕捞野生鱼的违法犯罪行为十分猖獗。长江部分河段珍稀鱼类濒临灭绝，打击该类犯罪刻不容缓。专案组研判，要想实现非法捕捞全链条有效打击，唯一的切入口是找到嫌疑人贾兴华和王俊口中所说的那名长期向他们购买野生鱼的吕姓男子。可是我确实晓得他名字，我只晓得他姓吕。车牌晓得？车牌晓得，开的一个皮卡车，一个皮卡车是吧？嗯。根据贾兴华交代，他们与吕姓男子多次交易，却并不知道对方的名字，互相联络时十分谨慎，使用微信等即时通讯工具联系后，立即删除联系内容。随时防范被公安机关查获。贾兴华说，2021年4月28日凌晨，侦查员在河道上发现他所驾驶的面包车时，已经逃离现场的他，曾给正前来取鱼的吕姓男子打过一个电话。我咋逮到了？这个事情完了。他电话说的呢？不晓得。我算到，我记性不好哟，我从来记不到。贾兴华说，吕姓男子的电话号码被他删除了，但很快专案组通过对贾兴华微信号、手机号进行精准分析研判，
吕姓男子的身份逐渐清晰。吕运松，南充市阆中市人，他与贾兴华长期有通讯联络以及微信转账往来，存在重大作案嫌疑。同时，专案组还掌握了吕运松驾驶的皮卡车的车牌号码，驾驶了一辆专用于运输鱼类的皮卡车。根据这一线索，我们在第二天组织了警干警力立即赶赴阆中市抓捕吕某某。但是我们对于吕某的信息仅止于他的姓名、车牌号，其余的信息一概不知。2021年4月30日上午，专案组集中优质警力十余人，奔赴阆中市开展跨区域抓捕行动，同时争取到了阆中公安机关的工作支持。侦查员们赶到阆中，并不是在盲目地寻找线索，他们分析吕运松收购野生鱼，说明他应该经营有门店，有可能这个就在农贸市场内。因此我们就对阆中市的农贸市场以及农贸市场周边的水产品经营点进行了摸排。当我们摸排到生态鱼庄这个地点的时候，发现了我们提前锁定的皮卡车。侦查员发现吕运松在阆中市经营一家生态鱼店，这家店表面上是出售生态鱼，但暗地里却大量收购野生鱼在进行出售。令侦查员们更加感到惊讶的是，参与作案的不只是吕运松一人，他专门与这些捕鱼的人进行联系，然后进行收购。收购之后，他就相当于一个二手贩子一样的收购，又进行销售批发。他们其实是一个家族式的一个专门卖鱼的这么一个鱼店。他们家里面呢，总共有7个人都在从事这方面的职业。经查，吕云松驾驶的皮卡车是经过改装的，车上自带计量工具。收购野生鱼时，他会选择在捕捞地点或者是捕捞点附近的公路边快速进行交易。在跨省跨县市收购时，一般选择在就近的高速路收费站附近交易，交易完成后迅速的上高速离开。在交易支付环节，为了逃避打击，一般采用现金支付、微信、支付宝延后支付、编造借贷关系支付等方式，刻意的规避侦查。在运输环节呢，刻意将养殖鱼和野生鱼相互混杂，防止被检查发现。侦查员通过调查掌握，以吕云松为首的家族式作案团伙，以血缘家庭关系为纽带，以经营生态鱼实体店为遮掩，非法买卖野生鱼。随后，专案组在四川省阆中市公园路南街吕运松团伙经营的生态鱼店内，成功地抓捕了吕运松、许某某等7名犯罪嫌疑人。非法捕捞猖獗，警方全链条重拳打击，全流域重点摸排，全方位精准抓捕，黑色产业链被捣毁。一线寻迹追踪正在播出。这两个本子都是你的吗？都是你批的吗？这是我以前的账本。以前账本吗？这字体都是你写的吗？都是你登记的吗？嫌疑人归案后，专案组立即对嫌疑人经营的水产品销售店铺住所开展全面搜查，同时对犯罪嫌疑人的手机、账目、作案车辆、现存活鱼类等证据进行扣押。另一方面，连夜将7名嫌疑人带回广元市进行突击审讯。嫌疑人吕运松等人如实向公安机关交代了长期收购贩卖长江特有野生鱼的作案事实。从我们后续的侦查看呢，它里面利润哈比较高的，他们又进行了明确的分工，专门有过来收的，专门有专门的驾驶员，有专门的在店里面进行销售的，还有专门到店里之后进行配送的，等于说他们这个收购和销售是一条龙的。吕某也交代了，
他这个授予的人比较多啊，不仅仅是贾某和王某。通过对吕运松团伙的调查，侦查员发现该案异常复杂，因为这个团伙不仅是在广元范围内收购野生鱼，还在川陕甘地区、川东北地区乃至川渝地区大量收购野生鱼。他在阆中本地和那个重庆的潼南等地都在收购野生鱼，因为他的店子的需求量比较大，就发现了十多个捕鱼人在给吕某捕鱼，供鱼。专案组认为，通过对该团伙循线追踪，可以进一步追查鱼货物的销售渠道。侦查员从吕运松团伙成员的微信记录、电话记录、交易记录中发现，非法捕捞水产品的销售渠道面向二级批发经营户、餐厅、会所、农家乐、个人等，有的长期供应、定期配送，有的临时购买、随行就市，形成了相对固定的消费群体，客观上促使非法捕捞水产品犯罪行为愈演愈烈。嫌疑人在捕捞、购买、运输、销售各个环节上相对分工明确，各司其职。捕捞人员仅负责将野生鱼捕捞上岸，购买和运输人员专门负责运输和销售，餐厅等终端只负责消费野生鱼，从而形成了从河流到餐桌的完整地下产业链。这中间吕运松是核心人物。利用这个关系网进行梳理，发现了他的上游犯罪，上游就是说打鱼的这个上游人将近有十来个人，有广元的本地的，有陕西，有重庆潼南的，有南部阆中的这个等地的这个嫌疑人。销售的渠道就卖给这个阆中本地的餐馆，还有这个卖给那个重庆的鱼贩子，还有这个广安的鱼贩子。他与这个四川的武胜、南充以及山西重庆都有野生鱼的交易的情况。由于该案涉及多个环节，案情复杂，全链条侦查打击难度较大，为实现全方位精准抓捕，专案组多次召开案情分析会，利用网侦、技侦落地定人，凸显上下游的相关违法犯罪，一个非法捕捞、购买、运输、销售野生鱼的完整网络逐渐清晰，梳理出以吕运松为产业链核心人物的上下游关系网，实行挂图作战，制定了抓捕方案。侦查员吩咐四川、陕西、重庆、广西等四省自治区直辖市展开调查取证和抓捕工作。2021年5月15日，侦查员成功抓捕了上游捕捞人员李某和、秦某松、彭某亮等十几名嫌疑人。这些嫌疑人家族式犯罪特征明显，其中有十名退捕渔民、四对夫妻、两对邻居。一下就抓捕了上游犯罪的14个人。此外，根据吕运松团伙成员提供的线索，专案组锁定了长期在陕西汉中一带从事非法捕捞水产品的罗某和。不行了，兄，咋子？把手子，手拿了，手拿，咋子？牵手噻。2021年6月23日，一组侦查员在陕西汉中成功将罗某和夫妇抓捕到案。当时呢，在车上就发现了装有两个大盆的那个排线吊。排线吊上面的时候就说挂满了蚯蚓，每个排线吊的线程呢大概在2000米，而且那个鱼钩也大概在1到2000个。随后侦查员在嫌疑人罗某和家中查获野生娃娃鱼，水箱里面就养了3条鲜活的娃娃鱼，就是大的，然后在他的冰箱里面也发现了娃娃鱼的这个胴体。他老婆就说这个娃娃鱼是他在山西成固县里面钓的鱼，那个地方叫溪水河，自然保护区。与此同时，专案组对购买销售野生鱼的嫌疑人进行全面收网，一举将从事鱼类餐饮的杨某平、汤某勇等人抓获归案。
至此，彻底斩断了川陕甘地区、川东北地区乃至川渝地区一条捕运销野生鱼类的黑色产业链。十二八案件的这个有效的侦破，把上游、上下游这个链条打断了以后，对他们的影响是很大的。他们对此认为，这增加了、进一步增强了对他们这种行为、非法捕捞的行为、犯罪的这种认识、认知度。截至目前，四二八专案已延伸出非法捕捞水产品案六起，掩饰隐瞒犯罪所得案三起，危害珍贵濒危野生动物案一起。警方一举捣毁了长期盘踞四川、陕西、重庆、广西等四省自治区、直辖市的黑色地下产业链，抓获违法犯罪嫌疑人48人，起诉24人，逮捕11人，已查明涉案金额620万元。该案是广元市乃至四川警方有史以来破获的最大一起非法捕捞水产品案件。由于人类不合理的滥捕、滥捞、过度排放，长江这条中华民族的母亲河已经受到了极大的伤害。长江禁捕退捕是扭转长江生态环境恶化趋势的一项关键举措，对推动长江大保护和长江经济带绿色发展具有重大意义。在禁渔期内采用非法的工具捕捞水产品，既破坏了水产资源和渔业生态，也触犯了刑法，损害社会公共利益，在承担刑事责任的同时还应当承担民事责任。那么什么是非法捕捞水产品罪？非法捕捞水产品行为还有可能涉嫌哪些罪名呢？我们来听听中国政法大学环境资源法研究所所长于文轩的解读。依照我国刑法第340条的规定，非法捕捞水产品罪是指违反保护水产资源的法规，在禁渔区、禁渔期或者使用禁用的工具方法捕捞水产品，情节严重的行为。在量刑的方面，非法捕捞水产品的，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管制或者是罚金。刑法中所说的禁用的工具，是指超过国家对不同捕捞对象所分别规定的最小网目尺寸的渔具。所谓禁用的方法，是指损害水产资源正常繁殖生长的方法，比方说炸鱼、毒鱼、电鱼等等。情节严重，包括5类行为：一是非法捕捞水产品数量较大的行为；第二是一贯或者是多次非法捕捞水产品；第三是为首组织或者是聚众非法捕捞水产品；第四是采用禁止使用的方法滥捕水产品，以至于严重破坏水产资源的；第五是非法捕捞抗拒渔政管理的行为。非法捕捞水产品的行为在实践中还有可能触犯危害珍贵濒危野生动物罪。依照我国刑法第341条的规定，危害珍贵濒危野生动物罪是指非法猎捕杀害国家重点保护的珍贵濒危的野生动物，或者是非法收购、运输、出售国家重点保护的珍贵濒危野生动物及其制品的行为。依照我国野生动物保护法的相关规定，我国对国家重点保护野生动物实行名录管理，如果捕捞的是列入到保护名录的水生野生动物，就按照危害珍贵濒危野生动物罪论处。非法捕鱼不仅会对渔业资源造成直接的破坏和损害，对生态平衡造成严重破坏，最后将不可避免地对人类的健康产生直接或者是间接的威胁。10年禁渔意义重大且任重道远，我们每个人都应当承担起我们的生态责任。再次呼吁大家提高法律意识，共同努力珍惜鱼类和其他生物资源，爱护水环境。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法治资讯，可以在微博央视频中搜索一线，关注我们的官方账号。这里是一线，我是陆晨，下期节目再见。